大家好，欢迎收看8月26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蒋文杰。首先带你来看到的是花莲县府客家事务处日前举办2021年客家天穿日系列活动，但是受到疫情的影响，今年则改以征件的方式来办理绘图的着色比赛。那么共有将近400件的作品，而26日则是举办了颁奖典礼，期盼能够落实客语向下扎根，促进客语文化的发展与传承。天穿日是客家人特有纪念节日，今年受疫情影响，为避免群聚而改办征件方式。2021年客家天穿日系列活动，这次以意象绘图着色及说故事短片甄选来办理，近400件的参赛作品，26日在花莲县府大简报室举行颁奖典礼。在这里，正位除了恭喜我们的得奖者以外，也要谢谢我们所有关心客家事务的，无论代表中央客委会来关心的我们叶仁基，我们的叶委员，以及长久以来对于客家文学非常非常的重视，还有我们的推动文学以及客语还有这个歌谣的部分，我们叶日松教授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标杆指标性的人物，都来在这里关心我们的客属的传承，我要谢谢。透过小朋友的画图，他可以在画图的过程去想象天穿日传统的故事。那第二个部分就是演说的部分，讲故事的部分。那也可以由家长跟小朋友来讲话，对讲一个家庭亲子活动的故事，也可以小朋友自己来讲述这个天穿日的故事。那透过用客语的来讲述，它可以产生第一个语言的学习，第二个客家文化的传承。那我们透过这样的方式，那我们用在落实在客家文化向下扎根的目的。今年以画我天穿意象绘图着色及聊天穿说故事短片甄选办理，透过女娲补天的传说，让学生认识客家天穿日传统节庆的由来，由年轻世代赋予女神新的图像诠释。而说故事短片甄选则以家庭亲子的传承互动为目的，将天穿日的女娲的故事延伸到现在跟时代结合的那个题材，会更新鲜，会更能够打入人心，会跟社会不脱离。不管环保，不管疫情，将客家人的精神投入在那个地方，或者是新的故事、新的构思，跟天穿日、跟环保、跟爱人、跟疼惜动物、爱惜地球都有关系。评审们表示，从幼儿园到国小、低中、高年级以及国中组，在作品当中看见孩子无限的创意，也鼓励更多家长和小朋友将客语融入生活与时事结合，也期盼落实客语向下扎根，客家文化永续发展和传承。记者蒋邦彦，花莲市报道。